Yo, how is it? YouTube is Gajetsu, and we are back with another video for Black Myth Wukong, bruh. Can't believe it's already out. I honestly thought this game was gonna come out next month, but it came out on the 19th. And this was actually one of my most anticipated games this year. Now, I did get to play the game for the first few hours on my stream on Twitch, but I couldn't use the stream on Twitch for a video because the audio was cooked throughout the stream. So I decided to record a second run, but it's pretty much just gameplay with no commentary because, you know, I cannot reenact my genuine reaction to the game and shit like that, you know what I'm saying? So this video is gonna be a second run of me going through the first hour of the game. I'm just gonna quickly give my first impressions in the game. I really like it. To me, it feels like a mixture of an action RPG, and it's got that Souls-like, you feel me? But yeah, man, this game, Black Myth Wukong, is definitely gonna be a goatee contender. It's definitely on my list. This year is a good time for gamers, bro. We be eating good. But anyway, enough of this yapping. We're gonna go straight into the gameplay. Let's go.我保住了。今我取到了。俺老孙啥功名不要，只求回到这花果山中了，过过逍遥日子。上面的天王老子信不过我，我懂。让你小子带些虾兵蟹将过来虚张声势。 蠢狗，放肆！还不退下！都记好了，他不是只普通猴子，他是有功的猴子，是封过佛位的猴子。这里除了我，没人配与他单挑。猢狲的猢狲。
我本不想与你这个手下败将再战一场。这样吧，一会儿若是你败了，我带你回天庭，他们留在这里铲平花果山。若是我输了，我定然不会罢休，他们照样铲平花果山。哎呀，生灵涂炭呢，好歹也同僚一场，是真不想打。要不你现在就跪下认个错，这事儿就算过去了，如何？这么多年了，除了那只猪头，就属你最会扯淡，最能逗老孙开心。杨兄弟，你放心，待会儿我只拔下你额头上那颗眼睛尝尝鲜，其他两颗先给你留着，我让你亲眼看看我是怎么杀光天庭每一条狗的，这里的，上面的，还有刚刚那条黑的，留下点儿，一起上吧。老天一再给你机会，你这般不识抬举，算不算背信忘德？圣佛，你可知这长生不老的佛位有多少人求而不得？长生不老？三界六道不就毁在这四个字上？天禄，本性未改，今日谁也救不了。好兄长，你的刀钝了，正好给俺老孙挠个痒。
这就是你说的单挑？天上阳光扎眼的很，有种再和你舅舅去山里会会。这便是孙悟空的最后一个故事。他一生豪杰，平生最喜自由自在，纵然得了正果金身，却还是受不得天条繁荣，一心想着回来这里与咱共乐天真。谁知他辞了佛位，欢喜还乡。有些人倒是越发放心不下。哎，这块石头啊，在山里住了不知多少时间，我打小听人说，齐天大圣的尸身就藏在里面。他乃天禅石猴，本有不生不灭的大神通，纵然不幸身死，但神魂没有完全消散，而是化为了六件灵物，各自逃遁隐匿世间。这便是大圣六根的传说，可惜数百年来无人亲眼得见。我老了，走不完这四周茫茫之地，但你们之中庶吉会有天命所归，
将他遗下的灵物一一寻遍，待灵物尽数回归花果山之日，或是大圣复生之时。你看，远道福自由。大哥，真是有口福啊！指不定是从哪个山头上滚下来的。这桃倒是识趣儿。好个小猢狲，敢捉弄你爷爷！今日定叫你知道知道厉害！不管来多少次，总是改不了这胡闹性子。发什么呆？拔根毛来拜一拜。哎，等等！小神是黑风山的土地，在此。候你多时，真像，真像。再往前走，就是观音禅院，当年也是香火鼎盛，只可惜那场大火哟。后来呀，这禅院又被重建了，可人心若是烧没了，修好一座破庙又有什么用呢？你不记得此地，此地却是有些东西惦记着你，来者不善，小猴子自求多福。
下来，断了一腿。久不用，没成想这定身术倒还好使。既是花果山来的故人，教你一招也无妨。来，速速把手伸来。写好了，日后遇到什么凶匪恶徒，只消用着手一指，心里默念一声定，就能让对方动弹不得，你也可喘息片刻。只是小老儿道行浅薄，这定身效果不消片刻就会失灵，遇到些笨货倒还好用，你全当是挣个傍身的手段吧。如今这些小儿真是目无尊长，别怕，用刚学的法术与他玩吧。
不知深浅的这么往前硬闯，只怕得吃大苦头。我且把你变为一只金蝉，你可顺着前面的火光探一探这山中的虚实。小
宝庙还有诸多神奇妙用，日后你自会明白。黑风山的后山重地藏着不少秘密，想四处探探的话，务必留神金蝉的存续时间。若是遇上穷山泥路之处，小神自会暗中支援。放心去吧。拿了你。你是何人？敢来自仙山的？
此处扰我清修。嗯，又是只猴子。施主，不如放下棍棒，也同我学点佛法，如何？你这猴儿顽性不改，这下不妙，都知道你闯进来了。这钟声洪亮清朗，惊动了这儿的妖精，再往前走可要万万小心。
阵脚。
别受伤，小心惊动了那条大狗。后院那厮是黑风怪的道友，自称灵虚子，以你现在的道行，糟了！小猴子快逃，还来得及。
你若进了这道门，便回不了头了。先把这里翻个底儿朝天，那黑风怪赏了灵虚子一颗金丹，若是寻到此物，就算没白来一遭。
拿了你。久在樊笼里，复得返自然。路上可曾见到那些无主的孤魂？灵运不散，浮于空中。唉，可惜你的葫芦不中用，我这葫芦又认主。哎呀，哎，我有一法，可超度孤魂，归权返真，与你必有帮助。这才像样，不能装天，却可渡人。荡去痴念，早入轮回。
僧法明广谋，若是今日死在你手，帮我带句话给师父：肉眼凡夫，求而不得神仙苦，半荣半枯，几人之事长生。 Yeah.
们，来会敌。小神想起来了，当年怂恿金池长老放火烧死唐僧师徒的恶僧正是他俩。我倒是这两人都随那场火灰飞烟灭了，谁晓得不但没死，还化成了一狼一蛇两只妖怪。小神有种不好的预感，钟响之后，后山传来的怨气似乎更重了一些。算了算了，你想那么多做甚？现在山里大大小小的妖精都知道你闯进来了，干脆一鼓作气，把他们收拾干净吧。
小小蛇妖不过儿，蛇胆用来泡酒倒是清热解毒的佳品。来来来，小老弟，里面请里面请。瞧瞧瞧，你这模样多半也是花果山来的猴子，我见得多了，论辈分你们都得叫我声祖宗。不过算了，不少天上宫阙回不去了，凤兮凤兮，何德之帅，往者不可见，来者犹可追。小师父，天色已晚，你来我这修身之地大开杀戒，到底是何居心呢？一张一尺，善若不失，恶则不成。书生，天者，我
苦相逼，便怪不得小生现出本相。单有匹夫之勇，必非大哥说的那个人。福祸无门，you
且慢，是大哥要我来做个内应，这才假意听命于那熊皮，守着后山要道。知君命不好，同病亦同忧。观音禅院是烧没了，可那长老的冤魂没有散，贪根不拔，无数常在。你真正想要的东西忘了最好。那三口中你可都见过了，旁人念念不忘的也是你所求的吗？自那黑风怪回来后，山里便立起了三口红钟，却不许旁人靠近。莫非那三口钟与当年的火烧禅院有关？此人所言不像假话，小猴子，你可暗自留心。
阿弥陀佛，那三口红钟终于响了。徒儿们，又有外面的老爷们过来了，给我带新宝贝了。我看不见样貌，但我能闻到那股骚味儿。莫非圣银？你回来了！定是你把那袈裟藏起来了，快还给我！
怎么得有他这一剑？不！光之光芒，那袈裟我不要了，不要了！你们别杀，都别杀了！